让我付钱，没那么容易。你好，你谁啊？我们周生老师。啊、嗯，你是他们领导？啊、哦，我跟他们就是同事关系。啊、哦，这年纪轻轻的就叫老师，很容易浮躁。你们这的人，浮躁，都很浮躁。技术不过关呢，就承认，不丢人。 丢人的事做不出东西来，还管我要钱。我今天来是尊重你们这些科研工作者。日后解约的事情，找我律师谈。给我一份相关的资料吧。老师，不用看了，我特意找我爸查的。这家就是流氓，彻头彻尾的流氓。 这边闹解约，那边早就用我们的技术投产了。他们去年给一个锂原料的企业做技术顾问，现在对方想要单方面毁约，还不肯给钱。所以，你帮他们找梅行打官司。这个官司取证非常困难，耗的时间也长，还需要找第三方的专业机构来辅助鉴定。 无论是精力和时间方面消耗的都太多了，没行，不建议打官司。那就这么算了。我们找了一个综合的办法。什么？我们有几个新能源的产业园，现在新能源部门正好要做计划，想要收购一批小原料的生产企业。他的助手明天就会跟新能源部门的人实地考察一下。 没问题的话，就可以直接纳入购买计划了。嗯，这样不仅满足了我们的采购需求，也可以让这件事更加合理的被调查一下。虽然他们被我们买下来，但我们不会偏向他们的。我知道你不会。你尝一块，甜的，甜吧。哎，你好。 哎，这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啊！周生教授，我们呢一直想跟那新能源产业园合作，托了很多关系想见他们那负责人，哎，都没见着。哎，昨天他们的法务部首席助理居然来找我。哎呦，周生教授，您真是我的福星贵人，我都不知道您跟他们法务部老大是朋友，我是真没想到。要不是昨天他们说，我都不知道是托了您的福。哦。 我跟财务说了，今天打款、啊、马上到账，不解约啊？怎么会解约呢？这不可能解约，这就是个误会。哦，哎，您看您什么时候方便？呃，闪个脸，我请您吃个饭。不用了，我不喜欢应酬。啊，哦，哎哎，哎，我呀是最欣赏那些最新科研，不应酬的。哎，那您看。 您在不忙的时候，帮我替梅大律师带个好。好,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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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那那我不打扰您了。哎，不用送，不用送。哎，老师，他说的是你前两天提的律师朋友吧？对，有名的大律师。哇，牛人的朋友都是牛人，亘古不变的定律啊！这人也不去查查你是谁 不过查了也没用，他又看不懂。做事吧。哦、哎，呸我刚才在电梯间里听说，您夫人还是个名人。哎呦，这这真是真人不露相，露相非真人啊！失敬，实在是太失敬了。哎，哎、我们实验楼不是有潜在人等进门登记制度吗？有啊，我们是重点实验室啊，想进就进啊，机密丢了谁负责、啊？哎哎哎！ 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马上走，马上走，不打扰各位科学家研究。真走，真走，再见，再见。<laughs> 哎，对了，老师，师娘的工作是在上海、啊，而您在西安，那以后怎么维系感情啊？我们之间的感情不用刻意的维系啊。现在是不错，那以后呢？ 常年累月分居两地，很难不出问题的、啊。万一，啊，我是指万一出现了强大的追求者之类的，怎么办？对啊，怎么办？他的追求者好像从来都没有断过。那您不吃醋啊？会不舒服吧？但问题不大。那应该也要想个办法解决啊。嗯。 他从来没有给过任何人机会。老师，说实话，我还是头一次看到吃醋吃的如此淡定、冷静的人，佩服佩服。石老师从各个方面来看都没有缺点，所以追求者多这是常态。面对常态呢，以不变应万变才是上策。 好像是这么个道理啊！十一小姐，请问你的择偶标准是什么？我喜欢科学家，尤其是研究金星的人。为什么要是研究金星的人呢？因为、嗯、特别。哪里特别啊？邻近的行星里，只有在金星上能看到真正的日出西方，日落东方。 这是你太太吧？我好像在大门口见过。没错，就是我们家师娘。是吗？我们师娘还很优秀呢。<laughs> 哎呀，你年轻有为，太太呢多才多艺，你们可真是般配呀、啊！<laughs> 接着吃。好。<laughs> 嗯、石小姐，你来找周生教授啊？哎。哦。 他在食堂吃饭，马上过来了。哎，周正教授，我先进去了。你同事？对啊。他怎么会认识我呀？可能刚刚在电视里看到了吧、嗯。电视？我不上节目，也不上访谈。啊，颁奖礼的回放。一个后台的采访。啊，我以为你看不到呢。 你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啊？嗯，我属于无事不登三宝殿。嗯、你的岳父大人让我向你求救，原定的一个讲座请的嘉宾临时来不了，是一个天体物理学家。我爸就想到你是天体化学的，嗯、他不想让学生失望，就想让我问问你能不能补上。就这个事情、啊，为什么不在电话里说、啊？我下午要去的电视台录音棚，开车正好可以经过研究所，我就想来多看你一眼。 嘛，看到我不高兴、啊，当然高兴了。新 <laughs> 娘好，哎，新娘，哎，新娘，你们继续啊，我们先进去了。你去不去啊？去吧。那今明后三天，你自选一天。就今天吧，只有今天有空了。今天啊？那你来得及准备吗？不用准备。 之前讲座的内容我都还记得，资料也都是现成的，都在我的电脑里。嗯，那你等我一下，我去准备准备。嗯。 那我先上去了，你去停车。嗯，好。等等。嗯，演讲可以，但不准笑太多次。为什么？你笑起来过于讨人喜欢。嗯，不准笑。我一般对外人都不怎么笑。去吧。走了。嗯。 今天晚上想吃什么？不知道啊，你想吃什么？今天可真有趣，对。石老师，是你吗？哦，我是寒假班的，去年寒假班。林佳<扎>。对对对对对，是我。老师还记得我。石一你是石一嗯。我看过你演的话剧。啊，老师，你现在还演话剧呢？啊，我现在要毕业了，太忙了，都没时间关注你了。难得一次，帮朋友的忙。 夏老师，可以给我签个名吗？可以啊，谢谢。签话剧名可以吗？可以的。来个大牛都没提前预告，不会结束了吧？应该没有吧？至少让出个尾巴呀！太优秀了，老师。啊，下去吧。好，我今天好厉害。下师吧，我们听个名下去吧，谁让你们？好，交给我。老师，我现在好,我好,好了，各位同学，今天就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老师，我们今天没有提问环节吗？ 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是临时安排的，所以没有预留提问问题的时间。而且，我太太已经在楼下等了我很长时间啊，太太，老师都已经结婚了？哎，这么年轻结婚，后悔了怎么办啊？对呀。这个问题你们应该去问我太太，不应该问我，因为她比我优秀太多了。我呢，只是一个普通人。 在一个合适的年纪遇到了一个超乎预想的人，如果我不跟他结婚，我可能会后悔一辈子。太让人羡慕了。对啊。老师，您别回答问题了，讲讲你们的爱情故事。就是就是，讲讲吧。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无论是谁，都可以问一个跟今天讲座相关的问题。现在可以开始提问了。老师。 我有一个问题，老师，您说金星在行星研究领域中是一个冷门，那您为什么还要选择它呢？它对于我来说是地球的未来，我想看到未来。是什么让一个过去拥有过宜居环境和生命的星球，变成现在这样温室效应失控的金星呢？其实研究它。 可以让我们更好的保护我们自己的星球。当然了，我也希望以后人类可以将金星改造成我们的第二个家园。老师，金星的地表有五百摄氏度，这住起来也太难了。就是啊，是，确实很难。过度的辐射、腐蚀酸雨，的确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不过，我们的科学家从来都没有放弃过。 从上世纪开始，他们就提出了各种的方案，比如说在金星上面造一个遮阳罩，改善环境，或者造一个云上的城市。只不过这些计划想实施的话，的确非常困难。但是万事皆有可能，只要我们坚持的时间足够久，所有的不可能都有机会变成可能。就像我们祖先认为的那样，他们就认为太阳不会从西边升起。 东边落下，但如果在未来，我们的后代登上了金星的话，那他们到时候就会亲眼目睹太阳从西边升起，东边落下的情形了。 你别说，刚才在讲台上，还真挺帅的。怎么，我其他的时候都不帅？今天格外帅。所以，我想奖励你一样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啊？老老老老师老师好。老师再见。老师再见。 我们先回大房子拿两箱子东西。嗯，走<了>。怎中秋回家住几天？啊？三天吧。嗯，那我带四天衣服，万一你要住外婆家，还有富裕的。在写什么？喜帖的内容。 我想先写熟练了，熟练了之后再写正式的。干嘛自己写啊？时间够吗？一天写一百张，一个月三千张，应该可以完成。这件事一辈子就一次，我想亲力亲为。嗯。那你写吧，我收拾东西了。啊、哦，昨天晚上好像听到你咳嗽了。 一会儿我给你煮个炖雪梨。好。嗯。中秋回来，我们去那边的房子住几天吧。好。你明天穿这件吧。可以啊。 我给你熨一下，你喝果汁，我来熨。那辛苦周深老师啦，给你捏捏。 这位顾客，我手劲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地道刚刚好。那记得给个五星好评哦。<laughs> 啊，对了，我妈问我明天几点到？五点钟吧，准时到。好。<laughs> 我老婆漂亮吧？ 那可是当年的校花啊！<laughs> 我还是觉得我老婆更好看 <laughs>。那你老婆再好看，也是我老婆生的呀，她赢不了 <laughs>。有一句话不是说的是“青出于蓝而胜于蓝”吗 <laughs>？哎呦，我说你们这两位大教授啊，这谈话内容过于没有营养了，也不怕学生们笑话吧？<laughs> 哎，你别说呀。 男人夸赞自己的另一半，那没有什么不妥的呀，啊，怕的就是不敢说，你说是不是？是。<laughs> 本人吧，以前没有现在好看。你为什么要用十一这个名字做小名啊？我奶奶取的，她嫌我爸取的名字太文艺了。老人家不都这样吗？觉得小孩的名字越简单越好养活。哦，看你出现在我从小长大的房间里，这种感觉挺特别的。 有什么特别的？嗯，说不上来。上次跟你去外婆家，在你读书时候住的卧室，你是什么感觉？那天晚上，那天晚上我感觉你比我还紧张你不紧张死的。我还好吧。嗯，只不过。 什么？只不过那天晚上我没睡着，因为你身上很香，我从来没有试过在我睡觉的房间里有香气，所以没睡着。有吗？有啊，嗯，头发上也很香，睡衣上也很香。 流氓，那今天晚上、啊、让你再香一次、啊。这在你爸妈家呢。没事、啊，天亮之前回去就好。哦，也行。